小时候有没有纠结过啊？自己未来到底是上清华呢，还是上北大呢？虽然到现在我都不知道这两个学校到底在哪个方面有什么优势，但当时呢，就是在毫无逻辑和理由的去纠结，因此啊，还在内心不停的激励自己，一定要好好学习。要是天天和狐朋狗友玩在一起的话，最后就只能上南大了。要是真上南大了，那我妈在亲戚面前可就真抬不起头了。小的时候，每次放学回家，奶奶都会亲切的说一句啊，我家的大学生回来啦。讲真，我还在上小学啊，最亲切的奶奶说出来这种话，那我可就真当真了。所以当别人问我将来是上清华还是上北大的时候，还早呢，再看看吧，看看到时候到底是清华好还是北大好。你吹牛批是吧？可随着年龄的增长啊，等到了6年级的时候，我的语文和英语成绩清清楚楚的告诉我，将来要是能考上南大，那都是我祖坟烧着了，我太爷都得跳起来大喊我烧屁屁喽。我当时就在想，哎呀，算了，将来考个普通一点的985、211就行。后来我才知道，985全国只有32所，211全国也只有100所，两个加起来还是100所。别问我为什么32加100等于100，我也不知道，大家都这么说。而我却要和全国1000万人争取这100所大学的名额。就我这个10窍通了9窍的水平，别说考个985、211了，考个种子我都比审核慢一步。当然了，这种年少无知的自大也不只是体现在小时候的梦想上面。初高中的时候，小说看多了，我就觉得像我这样的绝对主角，自己只需要稍微展露一点自己小小的好感，然后在不经意间露出自己帅气的8块腹肌和强壮的肱二头肌，女生应该会自己投怀送抱的吧？你们有没有干过那种故意在女神面前打闹，假装不经意间摔倒，然后帅气爬起还击的行为？觉得这样能让自己的男性荷尔蒙气息完美的展现在女神面前，从而引起她的好感。但事实上，我以为我的形象是这样的，但在女生眼里，我的形象是这样的。但我当时就是沉浸在这样的自我世界中无法自拔。你要问我这样的行为追到女神了没？那不废话吗？过来人告诉你，这些行为看上去是没啥用，但是正因为我长期孜孜不倦努力的去做着这些看似无用的事情，所以我到现在还是就像屏幕前的你一样，是一只单身喵。这些行为看似没用，实则蠢到极致，女生对我仅存的一点好印象都要被霍霍了。我还记得有一年高考作文题目叫拒绝平庸，我模拟的时候洋洋洒洒大几百字，全都在抨击那些被社会磨平了棱角的年轻人，想着自己将来一定不能这个样子。但现在出来工作几年了，这个世界上应该没有比我更普通的人了吧？不，这个世界上我应该和大部分人都一样普通吧。从一个极其自信的梦想家到一个平凡却又努力的普通人，我们如此拼搏又如此平庸，弯道超车的梦是假，一步一脚印的现实才是真。我们只有正视自己的平庸，用自己微不足道的努力去一点一点的改变自己，即便是像我这样的人，也想在我的人生里留下一些精彩的作品。总有一天，本猫帅也能创作出属于我自己的三脚猫电影。